寒天嘛感谢，上帝照着伊的应允所讲，地还阁存留的时阵，春夏秋冬都会运转不衰。所以咱伫主的面前感谢伊的疼痛，也为着咱会当今仔日有健康的身体，来到上帝的殿中来感谢。纪念咱教会当中有一寡兄弟姊妹辛苦病痛，其实咱会当活得平安健康，来到礼拜堂，这就是一个极大的恩典。检查咱的生活内底，也阁有一寡困难的代志，总是咱也要伫主的面前祈祷，求主继续施恩引带咱。互咱会通伫真济遮个无用的代志当中，靠主心有快乐，相信这样代志，上帝牵咱的手，咧行人生的路。所有的艰难，拢是咱咧经历上帝一届新的开始。所以咱同齐开声来感谢伫主的面前，也为今仔日今仔日咱的礼拜，同齐恳求圣灵来引带咱，开声来祈祷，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圣哉，圣哉！至圣的主上帝，你的恩典甲阮同在，赐阮保守伫阮的心上。主，阮要感谢你，因为你赐阮伫阮的心上，所以阮就有平安。主啊，毋是阮会当做啥物货，是主你亲自赐阮伫阮的心上，所以阮会通伫你的厅内底，伫你的殿中，甲主你三甲三见。主是你的厅。你讲你用你的听来吸引我，主啊，互我会当用这款听的心来回应你，对你来行。然后阮的主，阮的上帝，伫这时搁再一届，赏赐你极大的恩典，保守赐恩，互阮每一位伫主你的听堂内面。当阮来到你的殿中，主，阮就是伫遮呢来朝见你的面。主啊，这个礼拜是正做一个芳芳的祭来献给上帝，是这个礼拜通过报告会当彼此分享关怀，甲兄弟姊妹三甲同行。主啊，互阮享受伫基督内面团契的听堂、报告的事项、听道的事项、敬拜的事项。主啊，阮的心就是全然归倒转来伫主你的面前。这毋是一个白色的巫术的操弄，乃是阮真实用心灵甲真理来敬拜。主啊，你存留我的活命，保守我，互我伫这当中无跌到活落。主啊，你互我也会当伫你的恩典中来服侍。主你啊，体贴我的心情。求你加添我，将属天迄款属灵的快乐、喜乐、平安，赏赐伫阮当中。主啊，伫每一届阮祈祷的时阵，阮相信你的恩典就要临到阮的内面。感谢主，将荣光归予你。接续咱啊，为着咱台南市来祈祷，求上帝怜悯台南市。台南市最近火灾、车祸。不止真济，总是求上帝赦免咱，因为咱的执政者一直想要把台南变作正神之都，就亲像早时的亚西伯将着异教同样的偶像设立伫耶路撒冷同款，所以咱求上帝赦免怜悯，也为着咱家己来祈祷，求上帝除去咱心中迄款无形的偶像。互咱伫真理甲诚实内底，用心灵来侍奉敬拜咱的主。咱同齐开声来祈祷，请。圣哉，圣哉，至圣的主上帝，你伫阮当中来保守阮，来引带阮。主啊，伫这个时阵，阮感谢你的听。上帝，你亲自赐恩引带阮，当阮进入伫你的殿中。你讲你的殿要成做万民祈祷的殿，所以阮就恳求上帝你照着你家己的恩典，赐恩着你的百姓，让阮出于心中的恳求，当圣灵来引带阮祈祷的时阵，主啊，阮向你恳求，
来施恩伫台南城市，祝福台南市你设立的这个城市，会通亲像你家己的疼痛，祝你伫当中除去所有的偶像，互阮心中的偶像来受除去，互阮会通进入到伫主你的内面，要我你保守，你引带你施恩，从今仔日的时间，搁再一届交托仰望伫主你的内面，愿上帝你成就一切丰盛的救恩伫阮当中。主啊，感谢你的疼痛，感谢你来怜悯台南市，怜悯阮这的市民。当阮伫这个城市徛起，对这个城市也有责任。愿你兴起，愿你感动阮的时阵，主啊，不但感动，主我也要感谢你，不是自律，乃是顺叹，幸福伫主你的内面，通叫主你家己的欢喜成就伫阮当中。感谢你设立阮，成做守望台南市的君尊祭司。愿今仔日所有一切敬拜、颂赞、阿乐、荣光，拢归于你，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天父，阮感谢你，因为你赏赐阮有祈祷的权柄，阮为着城市祈祷，你的确要垂听，叫阮脱离逐款的偶像。阮为着教会祈祷，你着赐恩予阮，互阮会通甲众兄弟姊妹彼此相听，用安尼来敬拜上帝。当阮为着家庭个人祈祷的时阵，阮也宣告，主上帝你的灵要引带阮，互阮会通诚侪祝福人的人，互阮诚侪福音的出口，见证上帝的使者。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祈祷，阿门。来，请明传兄报告。兄弟平安，平安。消息报告：今仔日扫回传道前往屏东圣教会正道，敬请兄弟关心代祷。第二，今仔日下晡3点，南部教区春季大会伫高雄圣教会举行，敬请兄弟一同为教区以及各教会事工代祷守望。第三，个人谈道分享课程，对3月14起，每礼拜六上午9点半至11点半伫教会3楼上课，总共有8堂课。敬邀兄弟踊跃参加。第四，3月20礼拜五暗时7点半，城市祭坛伫救主堂举行，敬请兄弟有留时间参加，一同为国家、城市祈祷守望。第五，教会定伫3月21上午9点半，整理储藏室空间，敬邀兄弟同来服侍。敬备午餐，请至招待道登记。若有兄弟个人的物品摕伫储藏室，请自行带走。第六，招待道必有10场。3月2礼拜六下晡2点，生态艺术中心昆曲的票，欢迎兄弟自由索取。第七，4月初4礼拜六暗时7点，举行国外节特别晚会，6点半开始入场，敬邀兄弟参加，同来纪念主耶稣的受难，以及国外的愿望。第八，4月初5年度国外节主日将举行洗礼式，若有意愿受洗的兄弟，请向牧职同工报名。第九，4月14礼拜日举行教会春季半日游，地点是高雄旗山，详细行程请参阅公布栏，费用每人400块，请至招待道报名登记。缴费
刚有补充报告，好，以上报告，敬拜俄勒，请敬拜团。各位兄弟平安，平安，哈利路亚。阿门。哦，安尼上帝有听到有大声，嘿，感谢主，主的灵伫倒位都有自由。哦，咱为咱的这位起立，哦，咱要用大声来阿乐，来感谢咱的上帝。哈利路亚，今仔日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子。哈利路亚。我要开嘴，我要阿乐高喜乐，因为救主耶稣定义就要临在你。我心跳跳，我心欢喜阿乐主，基督救恩定义就要临在手。当天基督天生敬拜，我主上帝，你的万邦万国拢来也相受阿乐，哈利路亚，眼看归主，因为今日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我要开嘴，我要阿乐高喜乐，因为救主耶稣今日就要临在你。我心跳跳，我心欢喜阿乐主，基督救恩今日就要临在手。当天基督天生敬拜，我主上帝，你的万邦万国拢要也相受阿乐，哈利路亚，眼看归主，因为今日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啊，归基督天生敬拜，我主上帝，你的万邦万国拢要也相受阿乐，哈利路亚，眼看归主，因为今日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当天基督天生敬拜，我主上帝，你的万邦万国拢要也相受阿乐，哈利路亚，眼看归主，因为今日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哈利路亚，今仔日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子，咱来到电影内面，开咱的嘴，开咱的声，来阿乐，来感谢上帝，伊欢喜咱来到伊的面前，伊保守看顾咱，每时每刻，互咱有上帝，咱的心就安稳；有上帝，咱的心就会当得到安息。这是咱开声来感谢阿乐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我们的阿乐你。主啊，今仔日是你所定定的日子，你的百姓来到你的殿宇内面来阿乐，来感谢你，感谢你的看顾，感谢你的保护，感谢你的引带，互阮行过这这艰难挑战。上帝，你拢教阮同在，互阮来高举上帝你的名，来荣耀你的名。主啊，唯有你是主，唯有你是全地主，我们要来阿乐，我们来感谢，哈利路亚！万国万邦拢要也双手来阿乐全能的上帝，哈利路亚！我要开嘴，我要阿乐高喜乐，因为救主耶稣今日就要临在你。我心跳跳，我心欢喜阿乐主，基督救恩今日就要临在手。当天基督天生敬拜，我主上帝，你的万邦万国拢要也相受阿乐。哈利路
济。主，我欢喜来到你的面前，来学到你，来敬拜你。我的心切切羡慕你，亲像鹿羡慕溪水，因为只有你是阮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我的心切切羡慕你，亲像鹿羡慕溪水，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我的心切切羡慕你，亲像鹿羡慕溪水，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你是我的归乐敬拜，我心灵多多要降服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我的心切切羡慕你，亲像鹿羡慕溪水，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你是我的归乐敬拜，我心灵多多要降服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你是我的归乐敬拜，我心灵多多要降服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你是我的归乐敬拜，我心灵多多要降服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主，只有你是阮的快乐顶牌，阮的心要独独降服伫你的面前。虽然有时阮有讲的心，有当时阮无听通上帝你的话语。主，今仔日你来光照阮的心，互阮搁较无你的话语，较无来敬拜你，因为只有你是阮心所爱。互阮听主搁较济，互阮无互这个世界来影响阮的活命，是阮掠掉上帝，互阮掠掉你的话语来坚固阮的活命，互阮会当真明白，这个世界是属地、受敌魔鬼的，所以阮学个较济来到你的面前来敲找你，来羡慕你。我的心切切羡慕你，亲像鹿羡慕溪水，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羡慕来敬拜你。你是我
心所爱，我心梦来敬拜你。你是我的伟大的伴，我心灵无路的航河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心梦来敬拜你。你是我的伟大的伴，我心灵无路的航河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心梦来敬拜你。只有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希望来敬拜你。只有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希望来敬拜你。阿门。主唯有你是阮心所爱，主我们要听主较济，爱主较济，主我们要羡慕来敬拜你。感谢主的听堂，主阮来到你的面前，我们献出阮的人，献出阮的心，互主你来使用阮，来引带，来带领咱。这是咱为咱的聚会起立，来到主的面前，愿意献出阮的人，献出咱的心，互主来使用。主耶稣，我要来到你面前，献出我的人，献出我的心，亲亲属我你，相信敬拜你，亲像你的
心全意来温暖。你相助我的爱，相助我的爱，你救赎我的生命，拯救我的罪恶啊！你是我的帮助，是我的力量的泉源。你的话，我的心坚定，全心全意来面对。这是咱来到主的面前，无论咱现在境况是如何，也有一兄弟姊妹伫病痛艰苦当中，也是咱家己有拄着什么款的困难挑战，咱拢来到主的面前来祈祷，因为上帝赏赐予咱平安，赏赐予咱满满的疼。伊是咱安稳的靠岸，所以咱毋免惊，有上帝甲咱同在，诚做咱的帮赞，诚做咱的溃难。这是咱为着咱家己来祈祷，咱也要为着教会，有这兄弟咱知影的，咱为因来祈祷。上帝平安，上帝疼，要甲因同在，上帝医治，会要伫因的身上看见上帝的荣耀。这是咱开声为家己、为教会兄弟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来到你的面前，主，阮实在是软弱的。主啊，有时阮会拄着艰苦，阮会拄着病痛，主啊，阮拄着挑战。主啊，我为着我家己，搁一摆仰望伫你的手中。上帝啊，你是我永远的靠岸。主，你的平安，你的疼，拢甲我伫地。主也为着教会兄弟姊妹，主啊，我听到有一寡兄弟，主啊，因的身体，因的心灵，因为有病痛，心灵软弱。上帝，你来坚固因的心。主啊，你的疼甲因同在。主啊，你的赏赐予因真实的平安。上帝，你所赏赐的平安是真实的平安。主啊，你是赐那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灾祸的意念。神啊，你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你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神，我们要宣告，所有有病痛的弟兄姐妹，主啊，我们都要得医治，我们都要得恢复，因为你是我们的力量，你是我们的帮助，你是我们的医治者。神，我们仰望，谢谢主，哈利路亚。主耶稣，我要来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人，献出我的心，亲亲属我你，诚心敬拜你，称颂恩你的名。主耶稣，我要来到你面前，永远袂怀疑，永远袂转移，因为你是我坚固的石磐，是我安稳的靠岸。你相信我平安，相信我满满的爱，你救赎我的生命，拯救我的罪恶啊！你是我的帮助，是我
心转移来温暖。耶和华阮的上帝，我要感谢你，这是你所定定的日，互阮会通进入到你的圣殿当中，用诗歌来敬拜你，用报告来敬拜你。通过这款的报告分享，阮享受兄弟姊妹彼此肢体的疼。你是主，是上帝，你讲阮得合一伫主你的内面。阮感谢主，阮彼此关怀，互相带导，彼此相听，用安尼来见证上帝伫阮当中。阮通过诗歌，搁再一届来思想，伫你定定的日子，你赐阮看顾，互阮伫你圣殿内底，含众圣徒，含天使，同齐做伙伫遮来敬拜来侍奉。因为你本堪得这一切所有上赞而乐、荣光甲尊贵，独独你堪受敬拜。你的确要兴旺，阮的确爱衰微。主啊，伫你的听内底，你确实互阮有这个恩典，会通伫你的面前献出阮的心，献上阮的人，用阮全部的活命，就是你所赏赐互阮的，互阮的心跳甲你对齐。互阮的心思意念甲你对齐，互阮伫主你的内面，用你的心来看这个世界。主，我们感谢你，因为你是阮的主，是阮永远的靠岸，是阮的溃力，是阮的盾牌，是阮的保护，也是甲阮对着病痛当中医治拯救起来的主上帝。你阁要互阮会当徛起伫悬悬的所在，互阮赢过四围的受敌。伫主你的内面，阮的确满有平安。伫你的医治内底，阮要恢复健康。伫你的看顾甲引带内底，阮要甲你同得荣光。感谢主你的听筒，满满伫阮的心上。愿一切上赞而乐，拢归乎你。平安、医治、听筒、稳定，祝福伫你的正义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祈祷，阿门。咱同齐用主感谢咱的祈祷。好，咱三甲做来祈祷，请。阮伫天年的爸，愿你的名圣，愿你的国临到，愿你的旨意伫正伫地人，亲像伫天人。阮的日子今仔日赏赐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狱，就叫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到代代无尽。阿门。请坐。咱即是要来读启示文第11篇。我来客兄弟来引，好个所在，咱大家做伙来读。义人啊，恁应当靠耶和华欢乐。正直人的恶乐是合宜的。恁应当弹琴称谢耶和华。花上伊。应当向伊唱新歌。弹得巧妙，声音洪亮。伊喜爱日伊公平。遍地满了耶和华的慈爱，愿全地拢敬畏耶和华，愿世上的居民拢敬仰伊。耶和华的筹算永远立定，伊心中的笑脸万代相存。掠耶和华做上帝，迄个国是有福的。伊所竞选做家己产业的，迄个民是有福的。耶和华的眼目看顾敬畏伊的人，甲仰望伊慈爱的人。阮的心要倚靠伊欢喜，因为阮向来倚靠伊的圣名。耶和华，求你照着阮所仰望你的。
愿施行主爱。阿门。阿门。下面正道的时间，咱请牧师。感谢主的恩典咱要正道进前，伫咱的敬拜组敬拜团队有一款咱伫国外节进前有一个特别的聚会咱来邀请兄弟姊妹当三甲做伙伫国外节进前来纪念基督为咱所付出活命的代价。所以咱请敬拜的团队请瑞泽兄弟来报告。好，谢谢。兄弟姊妹平安，平安。平安。阮即届为旧年，阮有一个fire特会，嘛是办伫全教会。今年阮伫迄个国外节即天，想讲要办即个，大家拢有看到边啊，这龙大即个海报节，这是今年的国外节，阮想要做互大家。阮想讲即届的主题就是进入面顶，领受对上帝来属于阮家己的个人的迄个呼召。阮希望透过即个国外节，会当搁互阮思想咱家己的活命，搁有咱家己信仰的即个部分。透过即个暗会，透过少年耶稣基督为阮死，搁有一个迄个活命的精神安尼，我会当来伫即个暗会来迄落想要带互大家安尼。即个阮的迄落主要的就是讲，阮想要透过彼得即个门徒，伊安怎对着耶稣，行过遐尔济生涯，到后壁耶稣互人掠起来，掠走安尼歹势，定伫十字架，伊迄个心情是安怎的？到耶稣搁活的时阵，后壁耶稣陪伴因伫迄落伫在地40天，安怎迄落去生活？到后壁，伊吩咐伊去迄落领受圣灵，去出去传福音，这是迄落。阮要安尼，互咱大家透过彼得即个人去看到的，嘛是去经验到的。所以呢，伊有一个伫迄个黑暗中迷失的即个部分，就是无毋茫、无快乐，因为伊3届无啉主安尼嘛，就有即个部分，搁才后一种嘿。毋过伊嘛经历了上帝搁我甲伊伫地安尼，伫在地40天。最后伊是进入一个等待听候圣灵降临，要准备出去传福音安尼。好，所以阮即个目标甲阮的期待就是讲阮会当开伫即个暗会看阮家己的活命，甲阮家己的迄个信仰的迄个状况，到底是经历着啥物？互阮搁一届甲上帝来对齐，互咱知影上帝伫阮活命中的心意，甲呼召是啥物？上帝到底要透过阮去活出怎样款的活命？搁来搁是互阮去思想，看到上帝伫阮活命中的呼召。敢有愿意讲要回应上帝的呼召，阮会去做安尼。好，所以这就是即届的迄个主题。阮即届要办伫迄落4月初4拜六的暗时6点半准时的入场，7点开始。毋过迄天是迄落连续假期所以嘛请大家有备心，会当若是会当参加的，阮非常的欢迎来参加暗会。搁有隔工的拜日的迄落国外的主日，嘛有收2顿安尼即2天的迄个信息的连做伙，规个是一个架构，一个是一个完整的内容安尼，所以邀请大家2天拢会当来，会当互阮伫国外这，搁一届思想上帝伫阮活命当中的迄个救恩，搁我安尼，谢谢大家。感谢上帝的听堂，互咱会通伫伊的恩典内底，通过圣经所甲咱教示的，会当伫伊的恩典内底定定效念伊为咱所做的。所以感谢咱的敬拜团队伫这个节目的设计，会当互咱搁再一届通过这个过程，甲主3同行。咱即时请三甲做伙掀开周报第4面。咱同齐来上读本周的主要的经文。伫每一届来读这个经文的时阵，
也互咱会当沿路读，沿路来思想，愿上帝亲自赐阮通过伊的话语、历史记载上帝的作为，来互咱更较深入捌主的听筒。咱同齐来上读，请。基列基基的提斯比人以利亚对亚哈讲：我知道所侍奉永远我耶和华以色列上帝起誓。这几年我若无祈祷，必无降露，无落雨。耶和华的话临到以利亚讲：你离开这呢东去，藏伫约旦河东边的基立溪边，你爱啉遐溪内的水。我已经吩咐乌亚伫遐供养你。对安尼，以利亚照着耶和华的话去，带伫约旦河东的基立溪边。乌亚早暗家夹饼夹肉来，伊也啉迄个溪内的水。过了一寡日子，溪水就干了，因为雨无有落伫地上。耶和华的话临到伊讲：你起身往西顿的撒勒法去，带伫遐。我已经吩咐遐里一个寡妇供养你。以利亚就起身往撒勒法去，到了城门，看到一个寡妇伫遐抾茶。以利亚呼叫伊讲：求你用器具带点仔水来互我啉。伊去摕水的时阵，以利亚阁呼叫伊讲：也求你摕一寡饼来互我。伊讲：我指着永生耶和华你的上帝起誓，我无有饼，但安那来一碗白面。罐仔内底只有一点仔油，我即马找2支茶，要转去甲为我甲我的囝做饼。阮食了，死就死吧。以利亚对伊讲：毋免惊，通照你所讲的去做吧。只要先为我做一个细饼摕来互我，了为着你甲你的囝做饼。因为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单内的面的确无减少，橄榄内的油的确无低缺。直到耶和华雨降伫地上的日子，妇人人就照着以利亚的话去行。伊甲伊厝内底人并以利亚食了真济日子，瓮仔内底面果然无减少，橄榄内底油嘛无减减，亲像耶和华照着以利亚所讲的话。这个代志以后，做迄个家主母的妇人人，伊的囝病了真重，一直心无愧失。妇人人对以利亚讲：上帝啊，我甲你何干？你竟然到我家里来，互上帝笑念我的罪，直到我的囝死呢？以利亚对伊讲：甲你的囝交互我。以利亚就对妇人人怀中将囡仔接过来，抱到伊所徛起的楼中，放伫家己的面床顶，就求告耶和华讲：耶和华我的上帝啊，我寄居伫这个寡妇的厝内面，你就降雨互伊，互伊的囝死去吗？以利亚3摆拍伫囡仔的身上，求告耶和华讲：耶和华我的上帝啊！求你互这个囡仔的灵魂，耶和华应讲，伊个身体，耶和华以利亚将囡仔对楼顶抱落来，入到厝内，交互伊的母亲讲：看哪，恁囝活了。妇人人对以利亚讲：即马我知影你是神人。耶和华借着你的嘴所讲的话是真的，阿门。咱搁再一届来祈祷，主上帝，你亲自赐阮甲阮同在，亲爱主圣灵，你伫你的百姓当中，伫逐人的心灵内底运行。圣灵特别恳求你教示传讲的人的喙齿，甲传讲的人的心，通互阮同齐伫上帝你的教示甲引带内面，进入伫真理的强盛，通互阮对上帝你领受，亲像这个妇人人所讲的，安尼阮知影
你讲上帝话是真的，互阮伫这段时间内底，甲主你特别的亲密，领受主你活命的话语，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人的活命内底有真侪无共款的经文，咱也听过真侪传奇的人物。这个人物因可能一世人也无听到啥物大的代志过去伊嘛无啥物身世背景，但是忽然间伊向阳走出来。当咱开始认捌伊的时阵，才发现讲，这个人介成介厉害。以利亚是旧约当中非常一位重要的先知。但是圣经对伊的身世记载，非常非实的底，嘛非常的神秘。主要的资料集中伫列王记上17章开始，就是今仔日咱所读的这段的圣经。总是伫这当中，并无啥物真济对着以利亚伊身世的描写。毋过，伊是旧约圣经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位先知，甚至来到伫耶稣基督的时代。咧传福音的时阵，耶稣基督本身原来骨落摆提起以利亚的名字。亲爱兄弟姊妹，一个咱看袂到的人，但是上帝却是亲；一个过去无互人熟悉的人，但是上帝却是透过伊亲自来做成伊的代志。所以咱会通看见伫这当中，上帝是怎样来引带一个人这个当中讲到伊是来自这个提斯比。提斯比这个所在，其实到伫如今抑个无真清楚，伊到底伫倒位。知影这是基列地伫这个所在了后，这基列地伫遮，基列地有出产真济的药出产真济的香膏。那么呢，伫这当中呢，这个提斯比伫倒位，介无介清楚到底是伫倒位。那么另外一部分呢，伊是基列属伫约旦河东的山地。你也看这个所在遮，大部分拢是这你也看到，这拢是算山地甲压起来这色较黑暗的这个所在，拢是算山地。所以呢，以利亚伊本身是一个无啥物人看到伊的人，毋知影伊的身世背景。圣经就真简单来介绍，伊就是安尼的人。伊是一个无家世背景的人。但是伊寄居伫基列的这个徛起的百姓，这呢毋是伊出生的所在，也毋是伊嘛毋是城市内底非常有出名的精英。伊较有可能是一个流浪汉，或者是讲伊是咧赶羊的，了后一世家赶羊到倒位也是去替人赶羊赶到倒位带到倒位食到倒位。所以，伊是一个无真清楚的人人无真熟悉伊嘛无啥物身世背景的人。即款的人当中，圣经伫遮呢，甚至无讲到伊老爸名、伊的家族背景啥物货，拢总无。伊的支派，亲像讲，伊是属伫犹大支派，是利未支派，拢总无。伊嘛无啥物出世的故事。圣经其他大部分的遮个先知，拢有真侪因真美好的背景甲计算。但是呢，伫这当中确实无。以利亚是伫圣经当中忽然出现的人物，伫伊即款的写法内底，伫神学上有非常重大的意义。这个重大意义是啥？焦点毋是伫咱人的背景，乃是伫上帝的呼召。检在咱当中，嘛有真侪兄弟姊妹，嘛是安尼。你可能会感觉讲，你也无啥物背景，但是今仔日你会当成做上帝的囝儿。这就是上大的背景，这就是上大的恩典。今仔日偌济人，因伫个生活当中，可能富甲一方，可能全世界的人拢熟悉伊，但是伊的活命无上帝，伊的人生对着这个世界，就是敢若累积伊家己所想要爱，伊嘛有得到伊所想要爱。总是伊行到人生的路尾的时阵，伊毋知影伊到底要对倒位去。当伊富足到一个地步的时阵，伊的心中敢若有伊家己望会当扬名立万。总是亲爱兄弟姊妹，咱的人生无论行到什么款的地步，
检测这个世界，检测台南市的人拢熟悉咱，检测台湾的人拢会熟悉咱。但是时间咧经过的时阵，渐渐的人都会袂记哩啊。一直到这个世界熟悉你的人，迄一天，一直到这个世界熟悉你的迄个人上落尾，熟悉你迄个人，伊无去的时阵，这个世界大概就袂记哩咱捌来过这个世界。亲爱兄弟姊妹，咱的人生是这样短暂，总是咱要怎样来做？圣经甲咱提醒，亲像以利亚这款的人，伊怎样伫当中，伫遐呢，互人伫遐甲上帝三角连结，伊生活伫一个相当挑战的背景内底。这个人提斯比这字，其实有另外一个翻译，伊是寄基列的提斯比人。但是提斯比这个字，其实有另外一个翻译，就是互人掠去的，就是战争互人掠去，还是上帝用疼甲伊掠去。总讲一句呢，提斯比这个字的意思，就是伊是互人掠去的。但是另外一个人，伊是甲阿哈这个国王，以色列的国王，阿哈这个名字的意思是啥？就是老爸的兄弟，也是讲。这个人虽然是囝，但是和老爸袂输那兄弟咧。所以你知影，提斯比伊是一个互掠去的人，伊无有家己的自由。但是阿哈伊是一个君王，伊大有权势能力。但是伫这当中呢，咱注意看，基列寄基的提斯比人以利亚对阿哈讲，所以伫当中是一个真大的对话。这个对话内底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人，去甲一个生长伫王宫的人来甲伊讲话。这是一个最无平等、无对等的这款的对话。这当中，阿哈所侍奉的是神明对决以利亚所侍奉的上帝。那么伫这当中要讲的一样代志，就是讲巴力甲耶和华，什么人才是上帝？亲爱兄弟，咱通看见伫这当中，这个真大的挑战内面，伫这款挑战的过程内底，咱看见巴力是古早迦南人、腓尼基人因所崇拜的一个查甫神，伊的意思就是主人，或者是因带的主，甚至呢，当因伫迄个所在呼叫讲，这或者巴力的时阵，那么伊伫这当中所讲的代志，就是讲，这个人。我称伊做主，伊是我的主，伊是我的神。所以当咧呼叫巴力的时阵，安尼就是咧讲，这个神来求你来踮伫我的心，主宰我这个人的活命。但是伊的主宰活命的时阵，其实有一个真大的挑战。伊伫这当中，伊称因做神，伊管风暴、雨水。以及日头，并且富裕的出产，并且伊也是受认为会当掌管农作物甲人口生产的这款的生产的神。伫迦南的神话当中，伊是正神的王，是大地生命力甲生产的这个守护者。所以巴力伫迦南地内底是万王的王，是万主的主。总是以色列人因伫这个所在所敬拜是万军的耶和华，就是今仔日咱所敬拜是对以色列人所来的。这款的对决内底，以利亚来到伫遮呢，来对着阿哈王，伊是安怎会安尼讲？伊讲我指着我所侍奉的耶和华以色列上帝来起誓，这几年我若无祈祷，就无降落雨也无降落雨。耶和华的话。伫这个所在来甲阿哈王讲，亲爱兄弟姊妹，你就了解是安怎以利亚会伫这个时阵甲伊讲这款的话，因为这是对着巴力的挑战。以色列人因认为雨水是巴力所降落来，因认为巴力若降雨水，以色列这块地就会满有济济的丰收。总是伫这当中，咱通看见以色列人原本是敬拜耶和华上帝，但是对着时间的推移，特别是这个阿哈王带这个奉后亚西别入来的时阵，
亚西别将着伊国家所有的这神明，将近要超过30仙以上。了，甚至就是将这个上界重要的这个神，就是叫做巴力。这个神明哦，巴力伊该带入来伫以色列地，伫这个以色列地内底，这款的信仰马上生团，摊伫这个地面上，互以色列人离开上帝，因开始去拜偶像。今仔日咱台南市敢毋是原来安尼呢？亲爱兄弟姊妹，咱来为着台南市特别的祈祷。台南市是受咱若伫地理上、环境上来讲，咱的地理位置、咱的历史的重要的所在，伊的重要点内底，甲耶路撒冷差不多。福音传入来是传入来到台南市，福音伫这个所在来见证，伫上帝国到伫今仔日，台南市抑阁是民主的圣地。伊伫这当中的真侪民主的圣地，真侪古都，是因为真侪这的宣教师徛起伫台南这块土地，为台南祝福、建设神学院、建设病院、建设学校，拢是对上帝所来的恩典。你若要看台湾的历史，爱伫台南看，你会看会清楚。总是今仔日咱的市长，伊将着上帝刷开，将着其他的神明甲伊刷入来，并且伊有一个期待，互台湾成做正神之都。这甲亚西别所做的，是差不多同款的代志。有的人讲，因为伊着为着经济啊，为着拼观光啊，亲爱兄弟姊妹，拼经济、拼观光有真济方法。如果咱若是将着台南这个城市，要认真甲伊带转去到上界古早的时阵，那呢其实是爱推崇基督的信仰。荷兰人400年前，把基督的福音带来到台南，台南才搬去哩世界的舞台顶面。所以是基督的信仰，互台南成做台湾的首都。但是今仔日，咱的执政者怎样将着这个重要的历史信息刷去到边啊？但是将着郑成功的信息一直刷起来，一直刷起来，甚至要甲台南变做正神之都。这个代志，大大互上帝无欢喜。今仔日咱所读的启应文内底讲到一句话：掠妖花做上帝，迄个国是有福气的。以家己竞选做家己百姓，迄个民是有福气的。亲爱兄弟姊妹，我讲这毋是要甲你生出政治的对立。我甲你讲这是要讲，伫上帝真理内底，咱爱非常斟酌这项代志。伫外口咱看到无虾米货，兼且也因为即款的经济观光的策略，互台南市也真正生出不止啊真济经济好。但是咱更较爱看见这项代志。当这个城市愈来愈互黑暗的权势占条的时阵，咱的活命，咱的城市，就会失去上帝的祝福，长期落尾，就会活伫人统治人的世界。人统治人的世界，对历史内底来看，到尾啊，绝对是变做人食人的世界。愿上帝帮助咱，愿咱会当心平气和来看这个代志。
巴力的崇拜内底有涵盖几下一寡的物件。巴力的崇拜，伊献火祭，了伊求雨，伊献红婴仔祭，甲因出世的红婴仔，特别若是因家己的大囝献予神明的时阵，那么呢，因相信，因为神明接受我所献的囝，所以呢，阮的家庭就会带来财富，带来好业，带来各样的丰富。巴力的崇拜内底，当这献祭的物件拢总完成了后，因着产生集体的圣交。通过这款的圣交，因伫迄个所在祈求丰收，祈求人丁兴旺。亲爱兄弟，这款的世界内底，就是啥怎上帝严严禁止，因为伊已经毋是一款的奉献，伊已经是一款活命的伤害，将着人的性命摕去换钱。将着上帝赏赐人生团的能力，当作满足家己私欲的工具。所以，亲爱兄弟姊妹，愿咱会当明白，伫即时怎以利亚对着亚哈讲：“我指着所侍奉的永远活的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起誓讲：我若无祈祷。”天就无降落露水，也无降落雨，是咧针对这一位巴力的挑战。这是一个非常无对比的挑战，因为是王权甲百姓的战争，伫极端无对等的条件下面的战争。王权对着先知，到底什么人较是对？宫廷对着旷野。咱会感觉宫廷官方才是对的。了权势对着孤单，以利亚一个人，但是权势是一个集体。伫这当中彼此的对待，巴力有400个加450个先知，因有一个祭司团队，但是以利亚干那一个上帝的奴仆。亲爱兄弟，你活伫这个世代，你活伫这个城市。咱的确毋通讲，我的祈祷无路用。以利亚讲一句话：我指着所侍奉永远活的上帝起誓，我若袂祈祷，就无降露水，也无降雨水。你的祈祷是大有能力的，甚至来到雅各书的时阵，雅各就搁提一项代志：以利亚甲咱同款性情的人。伊甲咱同款是有火有肉，会受气会软弱，有强盛有惊吓的时阵。但是伊祈祷，雅各讲，伊祈祷天就落雨，伊祈祷天就无落雨。雅各伊咧讲一项代志，伊讲啥物代志？即段咱若伫雅各书看的时阵，会看得更较清楚。雅各咧讲一项代志。透过祈祷，罪人的心思意念会悔改，翻头倒转来，甲上帝重新连起来。世界上介大的新约，世界上介大的新约，毋是死人个活。世界上介大的新约，是罪人会变做良善的人。伊会传扬见证上帝的名，会当改变人的心，这是上界大的神者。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是和这个邪恶的世代咧对抗，咱对抗的毋是人。顶礼拜牧师甲各位讲，是要将着人的心意夺回倒转来，互因拢会当顺探基督。以利亚对亚哈王讲：“我若无祈祷，就无降落雨水。”所以，亲爱兄弟姊妹，这款的战争，上帝当伫上界微细人的身上，托付上界伟大的呼召甲境界。所以，咱一定要看重上帝今仔日呼召咱，
互咱会当参与伫上帝国神圣的事奉，这是何等大的恩典！上帝，咱虽然是过去顶讲无名声，下讲嘛无出名，纸头无字，纸尾无名，但是上帝看重你每一个祈祷，毋是因为你的家世背景。所有一切的事奉，拢是来自上帝对你恩典的呼召。第二，咱人看，伫这个上界歹的世代内底，伊也望上帝呼召，望上帝来甲伊供应。上帝若是呼召你，伊就一定会为你负责到底。上帝若呼召你，伊就供应你一切所需要。上帝若是呼召你，竞选你成做伊的儿女，伊就会将着你所侍奉所需要，下以心意的每一项加添互你。来，甲咱身边的兄弟姊妹讲，上帝为你负责到底，甲伊讲，上帝加添你的快乐，甲伊讲。上帝借着你成就荣耀的事奉。咱通看见，伫这个上界歹的时代内底，伊望上帝的供应。对着第8节到第16节内底，咱通看见以利亚伊的服侍，伊怎样来受上帝供应呢？乌鸦洗掉溪仔水。甲一个带着幼囝的寡妇，你甲伊看起来的时阵，安尼上帝的身体是毋是足失败的？哦，拜托啊！了，有个人嘛感觉讲，啊，上帝也无赐福互我所有的遐尼济物件，遐尼济恩典。再看起来的时阵，咱倒先来看乌鸦，咱之前都有讲过啊。乌鸦毋是老鹰啊，毋是蜡朽啊。蜡朽老鹰吼，会当对着海面内底吼，一盖甲伊夹，甲咱绕落去吼，起起来的时阵吼，迄一只鱼仔吼，5斤10斤拢总有哦。乌鸦，你感觉伊有法度咬我？乌鸦家己本身一只吼，差不多半斤尔啦，袂超过半斤啦。你感觉伊有法度咬我底？无半斤的细鸟吼，啊无你来看吼，一只乌鸦有法度咬我者吧？伊若加超过半斤，迄只乌鸦怎落落？你知无？伊袂飞啦，哦，爱加肉来互伊食。但是圣经讲啥？上帝敢若叫乌鸦加饼，哦，啊乌鸦出啊伊个咧，你甲想看觅？以利亚住伫倒位？住伫城市吗？毋是哦，伊住伫溪边，住伫旷野哦。溪边旷野敢有人住？无呢。了。吼，迄只乌鸦去互上帝敬着，算嘛伊介歹命，你知无？吼，飞来甲伫遐，哦，拢以利亚咧请用，结果以利亚讲还袂食饱呢，吼，佮飞去，吼，要飞去甲城市内底，啊，佮找看啥物人因兜咧拍烟枪的，吼，竟然头家一个，竟然佮走来，吼，我看乌鸦吼，顶下甲服侍了的时阵，讲吼，以利亚你着爱甲我纪念，吼，我咧遮辛苦，所以伊食无通济。可是来，伊是住伫基立溪边，基立溪毋是介大条的溪。圣经甚至讲啥，过无偌久，溪水就打起啊！哦，了，你甲看，了上帝甲伊讲啥？你去撒律法，去撒律法的时阵啊，毋是去，你也去住伫建基遐因兜就好，吼，建基遐因兜吼，迄介大经你毋知影，吼，各有田园，各有农舍，你拢无看伊，哦，毋是啊，伊甲伊讲啥？去住伫一个官府，迄个官府干哪带一个幼婴啊！所以你甲看讲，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今仔日的生活安怎？来，你甲你身边的兄弟姊妹讲，吼，你比以利亚搁较好命足济咧，嘿。所以咱其实吼，伫这当中吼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其中一个介重要的点是。上帝是安怎？咱有诶时阵看到讲上帝儿女是毋是吼，遮尔啊失败，啊遮尔啊对，遮无亲像人啊。但是亲爱兄弟姊妹，咱千万毋通安尼想。
真侪时阵，咱的活命内底，圣经伫这个所在要甲咱讲的一样代志是：你活命的供应来源绝对毋是世界，是啥？是上帝。咱偌尼侪时阵，咱其实累积真侪的财富，了后咱家己不断累积，甚至甲咱的财富留互咱的囝儿孙。但是上帝要甲咱讲的一样代志是：伫这钱财抑搁咱有路用的时阵，伫咱的权势、地位、名声，这拢是上帝所赏赐互咱的工具。伫这物件抑搁有路用的时阵，爱安怎特先来使用它，来使用伊。互伊会当诚侪为咱累积永远活上帝所赏赐咱永远活福气的根基。所以供应的来源毋是世界，是上帝家己。咱是毋是想对着这个代志来思想？那安尼，咱今仔日怎样伫极欠缺的时阵，甚至咱感觉咱拢总无的时阵，有缘做成上帝所欢喜的工呢？伫这当中，上帝透过以利亚甲寡妇以及伊的囝，伫因兜所发生的这代志，互咱有一个真重要的属灵的原则。以利亚去到伫迄个所在撒勒法的时阵，撒勒法也是一个真细的庄稼所在。了，伫迄个所在，其实基远已经落临到即块土地真久了。溪水干去啊，无水，无落雨，了基远无地食。即时阵来到撒勒法的时阵，以利亚看到一个寡妇，伊就对着寡妇讲：啊，拜托你先甲我，拜托你摕一寡水互我啉。这个寡妇伊就去摕水，伊去摕水的时阵，伊佫甲讲：拜托你，帮我做一块饼。了，咱斟酌甲伊看，伊安怎讲一个代志呢？12节讲这个寡妇伊讲：我指着永远活的耶和华上帝，就是你的上帝。请注意毋是我的上帝是你的上帝你若讲你的上帝介厉害，我跟你讲，我指着你的上帝起誓，我的上帝我毋知有厉害啊无啦这个寡妇讲我的上帝，我的生命毋知有厉害无，我毋知。毋过你讲你的生命安怎？你所信奉的上帝啥？又个真，又个正，又个灵，又个圣对这英俊也上好讲的。所以伊伫这个所在讲，我指着你的上帝起誓，我指着你的上帝咒诅，我跟你讲，我啥拢总无啊，我拄敢若剩一点点米粉，佮一喙油尔。我跟你讲，阮即马咧做的代志是啥？就是我出来捡2支茶，有够衰，我佮去拄着你。你佮甲我讲要讨油，佮甲饼，你这人是头壳歹去。我著拍算要做啥物代志？我就是出来捡2支茶，等于甲这米粉甲这个油高高咧、悄悄咧，烘一块饼，要啥？后要食断头饭啊！我这顿食了，阮就无啊啦。你佮甲我讲，我甲你做一块饼，你甲拜托诶，你要怎我做妖鬼是无？了，以利亚对伊讲啥？你毋免惊，照你所讲的去做。你会当继续做你的饼，你会当做你摕米粉甲油去做饼。总是我甲你拜托这样代志。顺序是啥？你大声为我做一块饼，免大地小地就好。一喙仔就好，了后你才为你的囝来做饼。亲爱兄弟姊妹，这段话非常的重要。你若孝念上帝的国度、上帝的事工，上帝所讲的，咱照着去行去做。亲爱兄弟姊妹，重点毋是先为以利亚做饼，我甲你讲，毋是大声为着人做饼。请你注意这一点，重点是啥？大声照着上帝的话去做。牧师袂去甲你讲你先为牧师做一块饼，你听有无？毋是为人做，是上帝今仔日甲咱讲一个法则，先照上帝的话语去做，尊荣伊是上帝，上帝自然
就会照着伊所应允的加天，证明伊家己的权能，证明耶稣王。我甲你讲，毋是人，毋是侍奉人，重点毋是为着以利亚做一块饼，重点是为啥？为先知做一块饼，是照上帝为先去做。请咱斟酌注意这个顺序。昨拜六咧上课的时阵，咱有迄个个人担当。了咱当中有一个一个兄弟，伊就伫迄个所在分享见证讲，伊过去的时阵做生意失败，了后时嘛无实行1/10的奉献，但是尾手伊做教会的小组长。了后，伊就想讲，过去拢无1/10奉献，但是伊就开始立志来实行1/10奉献。头先的时阵讲，无上帝，我先月定奉献，一月日固定奉献偌济。尾手的时阵，伊感觉讲是爱照上帝的话语来行，来实行1/10奉献。所以就开始行1/10奉献。伊讲，自从伊开始行1/10奉献了后，伊的做生意失败，伊的遐经济欠缺，开始一直转化，一直转化，愈来愈兴旺，愈来愈富足。我讲的重点，毋是你先为人做啥物话，毋是讲你为牧师做啥物，重点是啥？先照上帝话语去做。当咱安尼去做的时阵，伊伫这个所在讲啥？圣经伫这个所在讲，甕仔内底面粉袂减少，干仔内底油嘛袂短缺，一直到耶和华雨水降落伫地面上的日子。亲爱兄弟姊妹，这是真久长的时间，毋知影啥物时阵呢？圣经到落尾讲，虽然是3年半，但是迄阵啊毋知偌久，我毋知影。但是你咧望雨、望水、望油，当迄个时代。逐所在拢咧饥荒，但是上帝亲自通过这个来做。福音人就照以利亚的话去做。圣经讲啥？伊就照以利亚所讲的话去做。这是上帝启示以利亚所讲的话。了，伊就甲伊厝内中的人，你甲看迄个顺序安怎？就颠倒头变过来，有无？头先的时阵是讲啥？你先为我做。顶悬这个所在是啥？你为以利亚做一块饼，但是下面圣经讲啥？伊甲伊厝内面的人，其实嘛，干那2个人尔。但是安怎？并以利亚的顺序变来伫倒位后壁，来甲身边兄弟姊妹讲，你照上帝话去做，上帝就甲你顾条条甲伊讲的。你甲上帝摆伫第一位，上帝就会甲你摆伫第一位，甲伊讲的。所以圣经互咱看见这样代志，这个代志拢亲像以利亚所讲的。了安怎？注意，这个话是啥？这亲像耶和华这以利亚所讲的话。所以你毋通相信迄牧师假传圣旨啊！牧师若有一天的时阵走去恁兜讲小英姐啊，上帝讲你爱甲我奉献一间厝，你毋免听这个话嘿。通常上帝袂安尼做啦。咱爱会晓分辨，但是迄个属灵的顺序一定爱弄好清楚。大成上帝才是咱。所以咱伫这事上内底爱讲，当咱伫这个世代咧追求物质昌盛个人的利益上界悬的时阵，耶和华敢抑个是咱绝对相信甲所侍奉的迄一位上帝。咱敢抑个是安尼？圣经的经文内底讲，我的眼目时常仰望耶和华。现代文安尼甲伊翻译讲个啥？咱的目睭会看到世界，但咱的心灵只有啥？仰望上帝。唔好这个世界的繁华，以及咱为着世界的繁华，这个努力，成做咱生活的模式，唔好安尼。咱爱为着上帝国来努力打拼。人真正幸福，毋是伫咧受造的物件。上帝所创造的物件，更较毋是为着啥？
毋是咱人做出来的物件。人的幸福是啥？因为伊照上帝的话语来行。这是中古世纪的时阵吼，迄个神学家阿奎那所讲的一句话。买手的时阵，你来看，因伫即当中就开始重生啊，无讲吼好嘢，但是因的生活安怎平安佮顺遂。人拢真侪人因为饥荒，真侪精生因为饥荒，人饥荒消散落吧，精生因为饥荒来过身去。但是即个寡妇甲伊的囝以及伊利亚拢受受尊牢活落来啊！但是忽然间17、10讲，迄个厝内底女主人因囝破病，病啥啦？病了非常的重。了，妇人人就甲伊利亚讲：神人啊，我甲你有啥关系？你走来我遮，互上帝少年我的罪，递交阮囝来死。亲爱兄弟姊妹，即款你若听到即款话吼，你毋好甲神起来，知影无？你毋好甲神起来。有诶时阵吼，你带一个人信耶稣，啊了吼，迄个人信耶稣，迄信耶稣了后，伊受洗了吼，啊毋知拄着啥物大诶代志，拄着啥物款试炼，伊就讲哦，牧师罗马利，你若莫带我信耶稣，阮兜迄只狗仔都袂死去啊！你听无？啊，有诶时阵佫发生个代志吼，我了，啊了诶时阵吼，若是讲亲像讲哦，牧师罗马利，你若莫带我信耶稣，阮囝弄红顶骹都袂转去啊！你听无？弄红顶骹都袂转去，无这是啥物意思？哦，你家己违反交通规矩，骹弄转去，你怪讲牧师带你信耶稣，递交你骹弄转去，你敢听我意思？即款的物件或者啥非理性的控告。即款非理性的控告，就是怪罪别人埋怨上帝。你千万唔通互即个物件，你唔通甲伊神起来，你唔通甲伊神起来。即个妇人人所讲的，咱斟酌个翻头倒转去想迄句话。上起头伊拄着以利亚的时阵，伊讲啥物话？伊讲我出来捡2支茶，我甲即个面粉甲油高咧烘一块饼。阮拍算食一顿饭了安怎？阮就要来死啊！即马加活遮久啊，佮活不止啊真久啊！了即马破病，人吼食5谷菜色无迄个袂破病的啦，拢总会破病，并且伫迄个时代内底吼，你知影饥荒的时阵吼，若无落雨抗旱了后的时阵吼，伊其实才死去的物件，原来变做真侪细菌世界杯。所以得病是伫迄个时代也真容易产生的情形。但是即个时阵安怎？伊无得提示，无得埋怨，伊所以就安怎来控告，来讲以利亚拢是你若莫来阮兜无代志。但是以利亚面对即个代志，伊毋是该。对抢倒等于讲，啊无你是咧讲啥？若无我今仔日来恁兜，你早就死去啊！伊讲即句话嘛有理啊，你听无？以利亚会当安尼讲无？会啊，但是以利亚敢有安尼讲？无啊！以利亚讲哪？以利亚圣经讲啥？伊就求告耶和华讲，伊求告，伊上帝将心中的艰苦来甲伊讲出来。伊来到上帝面前讲：耶和华我的上帝啊，我寄居伫这个寡妇的厝内底，你讲好伊，你互伊的囝儿死去吗？上帝，你敢是即款的神？敢讲上帝因为咱去到迄个所在，所以想起迄个所在的罪吗？伊讲你的确毋是即款的上帝，所以即句话毋是咧证明上帝哦，即句话的意思是咧肯定上帝。上帝，你毋是因为阮去到迄个所在，想起迄个所在的罪来，毋是，你的确毋是即款的上帝。咱搁倒转去想到即个代志，另外一个代志是啥？就是讲亚哈，你来看亚哈王伊所推荐的信仰是啥？是爱烧王船，是爱烧家己的囝。是伫迄个所在做歹代志，了互国家的系统愈来愈混乱。伊是迄款的推荐，迄款的声明，
但是咱的上帝毋是安尼啊！以利亚求告上帝，讲上帝，你毋是即款的上帝。虽然病痛甲阮的性命夺去，但是上帝，你会当互阮的性命安怎对死过活？虽然世代无平安，但是上帝，我毋免透过互阮的囝经火烧来献互你。了，阮才对你得到平安。上帝，你毋是即款的上帝，你是互阮求告你，你就听阮的祈祷。阮是出于甘心欢喜来到你的面前祈祷恳求，所以你会听阮的恳求的上帝。人要求到财富是爱烧死家己的囝，但是上帝，你毋是，你是互阮对着死亡当中会当领受活命的上帝，你是互阮对着丧凶会当变做富足的上帝，你是互阮伫苦难当中会当对你得到心灵平安的上帝。所以，以利亚面对非理性的控告的时阵，伊体贴人，伊超出上帝的作为。这是咱的活命，属上帝儿女的活命，就是安尼，体贴人，超出上帝的作为。耶和华怜悯，耶和华赏赐人性命甲平安。甲亚哈王亚西伯巴力摩洛，因是掠夺人的性命，是完全颠倒头边的。咱的上帝是赐平安的上帝，是互人搁活的上帝。恩典会带来怜悯，怜悯会带来挽回。这个妇人人极其艰苦的时阵，以利亚发出艰苦的声音，甲伊责备，甲伊责怪，怪罪伊。但是以利亚无甲伊消灭冤家，伊反倒转体贴，伊用着活命的服侍，伊对着伊讲：你甲你的囝抱来。伊就甲伊揽去伫伊徛起的楼顶，伊3摆拍伫这个囡仔的身上，为着这个囡仔祈祷，一直到这个囡仔灵魂倒转来，将着这个囡仔抱到伊的母亲的面前，讲：看你的囝已经活了，是上帝互伊活起来的囡仔。耶和华应允以利亚，到伫落尾，妇人人对着以利亚讲：我即马知影你真正是神人。耶和华上帝借你的嘴所讲的话是真的。圣经讲，伊所讲的这个话是道所行，毋是干那讲一句话，是讲啥？通过伊所讲的话，你共款。你会伫饥荒内底无雨水的时阵，但是上帝甲你赐福我。你翁仔内底面粉袂减少，你的油嘛袂短缺。上帝互你的囡仔会继续活着，并且会继续安怎？直到雨水降落的时阵，你所有的物件拢抑阁有够额。亲爱兄弟姊妹，咱若含控告咱的人冤家消灭，咱到伫落尾就会失去这个人。咱若翁仔某冤家消灭，袂赢嘛会失去对方的信任甲疼惜。咱是体贴，咱是怜悯，通过咱的体贴怜悯，甲人的心挽回倒转来，人也要对咱的心上看到这项代志，讲。你真正是上帝的囝儿。怜悯这个字是对着别人的痛苦有感觉，并且有愿意减少伊的痛苦的意愿。以利亚是一个怜悯的人。英语甲这个字叫做 compassion。compassion 的意思，这个 com 就是做伙 ，passion 就是伊的情感感情。所以这个字会当中国迄边改翻译做共情，咱阁有另外一个翻译或者同理心，就是你一艰苦，我会当了解。虽然我无法度亲像你遐尔疼，但是我会当了解明白你这款艰苦的心情。咱需要
活出这款活命的美好。奥古斯丁捌讲过一句话：将你的过去放伫上帝怜悯的下面。虽然咱有软弱，咱有失错，咱有做歹，将你的即马放伫上帝慈爱底，上帝用伊的手来看你，并且用信心仰望上帝对你美好的供应，无论你的生活需要，或者是你活命永远的需要。顶礼拜牧师有甲各位讲，圣经讲上界重要的属灵原则，靠近上帝的人，伊就会成做一个属灵的人。伊会去明白洞察世界的代志，并且伊会当伫上帝的权能当中来做代志。这个代志毋是到今仔日才有，乃是伫旧约内底就已经有。亚伯拉罕、大卫，拢总是即款的人；以利亚也是即款的人。咱要互咱的活命带出能力甲权柄，咱就爱定定甲上帝靠近。无论伫任何环境内底，知影，咱毋靠近上帝，毋是伫换物质的昌盛。甲上帝靠得近上界大的稳定是，咱会当成做祝福别人的人，并且这部分咱大部分做会到。上帝会当使用你成做祝福别人的人，这大部分咱大部分的人拢做会到。但是上帝爱咱进入另外一个部分，成做伊权能的出口。什么叫做成做权能的出口？亲像以利亚为着寡妇的囝儿祈祷，互伊对死搁活；亲像以利亚去到撒勒法的寡妇的厝内底，伊会当互面无减少，互干仔内底油也无短缺。亲爱兄弟姊妹，迄是伫咱内面发出来的权能，成做别人的祝福。伫外口咱有诶，咱会当互人；但是成做上帝权能的出口，是你对灵内底出来的话语，会带着上帝的能力。命令面粉无减少，命令油无短缺，互人甚至会当对死搁活。牧师嘛咧学这个功课，我感觉咱基督徒的活命绝对毋是干那安尼尔，咱一定也有更较大的权能，要透过咱的身上显明伫人的身上。耶稣基督嘛是安尼应允，医病、赶鬼、讲神方言、手抓毒蛇、食什么歹物嘛无受害。但愿咱会当对着真做祝福别人的人，来进入、提升进一步，真做上帝权能的出口。咱三甲阿头来祈祷。主上帝，愿你的话透过以利亚的历史记载，并以对上帝所领受的呼召，这款的证据，也真做阮活命新的学习。主，互阮不但是真做祝福别人的人，也帮助阮，互阮晋升，会通真做上帝你权能的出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恳求，阿门。来，咱感谢主，咱欢迎新来兄弟，大声咱欢迎金华姐，金华姐过去的时候嘛来咱教堂咱感谢主，真欢迎，搁再一届倒转来咱教会，谢谢。来，这柳娇姐的同学啦，感谢主的稳定。来，个好像身边这一位金香姐安尼姐妹感谢主，谢谢金香姐。好，感谢主的恩典。来，个有其他兄弟姊妹无？这是永祥吗？请问是不是永祥哥是吧？
黄永祥吼，对啊吼，感谢主吼，我来，哎呦，我来感谢主，谢谢吼，谢谢。哦，永祥哥真欢喜看到你吼，来求见，感谢主的恩典。来，甲咱身边兄弟姊妹讲，真欢喜，咱当做敬拜上帝，来。好，咱这是三个做起立，当作用感恩的心来奉献，感谢主的恩典。主耶稣，我要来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人，献出我的心，深深思慕你，诚心敬拜你，称颂阿罗你的名。主耶稣，我要来到你面前，永远袂怀疑，永远袂转移，因为你是我坚固的石磐，是我安慰的靠岸。你相思我平安，相思予我满满的爱，你救赎我的生命，拯救我离开黑暗，你是我的帮衬，是我力量的泉源。你的话，予我的心坚定，全心全意来跟随。你相思我平安，相思予我满满的爱，你救赎我的生命。拯救我离开黑暗，你是我的帮衬，是我力量的泉源。你的话，予我的心坚定，全心全意来跟愿迄一位互人对视搁活的上帝，也是伫逐样物件供应充足的主上帝，伫一切的善事上成全你，互你靠着伊的呼召，并伊神圣的同在，互你成做祝福正人的人，并且成做上帝权能能力的出口。愿上赞阿罗归乎爸上帝，伊的权能平安借着你，分享着你身边的人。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阿门，请坐，咱今日第一堂礼拜就到这，各一段落。上帝赐福，大家平安。